诗人雪莱曾说过，哦，风啊，冬天来了，春天还会远吗？但在阿姆里贾纳这嘎子，实际情况是这样的。Oh, bird, if spring comes, can winter be far behind? 哦，鸟儿啊，春天来了，冬天还会远吗？的确，这儿有八个月的冬天。但毕竟春天来了，还是很令人高兴，短暂的美好更应该倍加珍惜。春天来了，大家又开始在房前屋后忙活起来。现在请跟我一起来看几个跟庭院、种菜、养花相关的英语词汇吧。2022年5月8日，母亲节。今天也是市政府向大家免费提供有机肥的最后一天，所以一大早先去拉堆肥。庄稼一枝花全靠粪当家，所以我们今天看的第一个词汇就是 compost， 有机肥、堆肥，这一大堆就是。在我出发之前，媳妇说没查到取肥料的地址，原来她搜索时输入的是 fertilizer。 Fertilizer 是所有肥料的统称，既包括有机的，也包括化肥。但是我们日常交流过程当中呢，只要大家一说到 fertilizer， 首先想到的呢是化肥。肥料里边还有一种叫 manure， 就是动物的粪肥，在超市可以买到 12.5 公斤一袋，3.5 刀。这袋子上写着一个 peat moss， moss 是苔藓， peat moss 就是用苔藓堆积而制成的泥炭土，是很好的肥料。这张照片呢，显示的就是用泥炭藓做的泥炭土。这个泥炭藓呢，也叫水藓 sphagnum moss， 现有的汉语词典中把 peat moss 也叫做泥炭藓，但是 peat moss 和 sphagnum moss 是两种不同的苔藓。给去年入冬前种的大蒜来点。这儿我留了一个小方格，去年呢种的是勿忘我，勿忘我的英文叫 forget me not。这个图片呢是去年开花的样子。给我的树莓上一点，树莓叫 raspberry。这是去年我的邻居从他的朋友那儿刚给我挪来的，去年就接了几个，希望今年能够果满枝头。这些红色的木头片子叫什么？这些红色的木头片子呢，是树根等处的覆盖料，英文叫 mulch。 韭菜也开始发芽了，给上一点有机肥。韭菜叫 Chinese chives。 这大葱叫 green onions， 这是去年留在地里的。大葱也叫 green shallot， 或者叫 scallion。菠菜 Spanish， Were Spanish first planted by the Spanish? I don't know, the Spaniard replied。 菠菜是西班牙人最早开始种植的吗？我不知道哎，那个西班牙人回答道。这是我造的形似词句子里面的一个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薄荷 Mint， 去年移栽过来的，今年已经发了非常非常多的芽，这是去年夏天时的样子。 Bleeding heart 也开始发芽了。 Bleeding heart 呢，我们汉语叫荷包牡丹，这是去年春天邻居给我移过来的，希望今年呢能够花满枝头。这个花呢开花很早，在春寒料峭中显得特别有韧性，也是去年邻居给我挪来的。前两天我问他叫什么名字嘞，他说他不记得了。我查了一下，应该叫 Columbine， 楼斗草。视频就到这儿，希望你有所收获，好好享受这美好的季节吧。